天呢，教给大家一个感冒时咳嗽不止的推拿手法，可以对我们自己的咳嗽做一个有效的辅助治疗。具体怎么做呢？就是平时可以坐在床上，用我们双手的食指对着脚背的大脚趾，从脚趾往脚踝方向施加一定的力度。提拉，那这对那些风热咳嗽并伴有扁桃体炎的一个症状很有好处。如果我们平时感冒了，扁桃体发炎时呢，这个部位一按就会很疼，所以很容易呢就能找到。左右大脚趾呢可以同时按摩5分钟就可以了。按摩完以后呢，我们也可以喝一杯盐水，那休息一下。平时呢，喉咙有不舒服的时候也可以按摩这个脚背儿。那除了用食指提拉以外呢，简单方便的还可以双手握拳，用拳头的指关节来从脚趾往脚踝方向进行刮拭。因为我们脚部的穴位经络比较多，那这样刮拭呢，同样会起到一个祛风散寒、清热解毒、降气平喘的一个功效。平时家里如果有人受风感冒，出现咳嗽不止、痰黄粘稠、扁桃体肿大、不可言语、吃不下饭呢，都可以试着来按摩一下这个脚背，会起到一个立竿见影的效果。